雨停的时候，陈旭刚好喝完今天第3杯茶，维修棚的顶灯一盏坏了，矮了一小块，正好落在他脚边。他没去管，把茶杯搁在堆满零件的工作台上，伸了个懒腰，后背的骨头发出细微的响动。坐太久了，门外传来引擎声，由远及近，最后停在棚外。陈旭听见熟悉的熄火声，是老式运输车的发动机。这种车现在不多了，整个第7区大概就剩3辆，其中1辆属于林叔。果然，林叔推门进来的时候，带进一阵雨后的土腥气。他手里拎着个保温袋，往陈旭桌上一放，自己拖了把椅子坐下。你妈让我带的。林叔朝保温袋努努嘴，饺子，荠菜馅的。陈旭拉开拉链，热气涌出来。他找了双一次性筷子，拆开，夹起一个塞进嘴里，线条的蛋，荠菜味很足，面皮薄而有劲。他吃了3个才停下来，喝了口茶。他怎么不自己来？怕你又嫌他唠叨。林叔笑起来，眼角的纹路挤在一起。上次你嫌他给你介绍对象，他念叨了半个月，我没嫌。陈旭又夹起一个饺子，语气平淡，我只是说最近忙。林叔环顾四周，目光落在角落里那架机架上，那上面挂着一台机甲，准确的说是大半台，机身还算完整，左臂没了，右腿的关节处露出断裂的线缆，像血管一样垂着，外壳上的漆面斑驳，原本应该是银白色的涂装，现在被氧化成一种暗淡的灰。还在修这台？林叔问。3个月了吧，104天。林叔多看了他一眼，没接话。他了解陈旭的性格，这孩子从小就这样，认定一件事就闷头做下去，不问值不值得。10年前他第一次来维修棚的时候才15岁，瘦得跟竹竿似的，蹲在角落里看别人拆机甲，一看就是1下午。后来他自己上手，拆了装，装了拆，把一台报废的教练机修得能跑起来。那台教练机现在还在第7区的小广场上立着，改成了花坛演艺系列。林叔走到机甲前，抬头看了看，老东西了，停产快20年了吧？18年，修好打算怎么着？陈旭没回答这个问题，他把最后一个饺子吃完，把保温袋拉好，起身走到机甲旁边。演艺的外装甲被他拆下来大半，露出里面复杂的机械结构。他昨天刚把主传导管全部换了一遍，新的管子泛着干净的金属光泽，和周围老旧的部分格格不入。林叔看他这架势，就知道他要继续干活了，也不多待，站起来拍拍裤子，走到门口又回头说了一句，明天小虾过来，你记得吧？记得。他带的那批零件里有几件银翼能用的，我让他先挑出来。陈旭点了点头，门在林叔身后合上，维修朋友安静下来。他站在银翼面前，仰头看了一会儿，机甲大约4米高，属于轻型侦察机型，座舱在胸部位置，舱门半开着。他之前进去过几次，清理了座椅和操作台，换掉了老化严重的缓冲垫。座舱内部空间很小，只容1人，坐进去之后膝盖几乎要抵着胸口。就是这样一台机器，曾经有人在里面一待就是10几个小时，甚至更久。他攀着外装甲的凹槽爬上去，钻进座舱。今天的计划是检修记录仪，研一的记录仪装在座椅后方，是一个巴掌大的黑色匣子，外壳上印着生产日期和编号。他把它拆下来的时候，发现机口处有轻微的烧蚀痕迹，大概是有过一次电流过载。记录仪还能用，这是他在第37天确认的事，但他一直没有夺取里面的数据，不是技术问题，是他自己犹豫。机甲维修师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如果机主没有明确授权，就不要碰记录仪。记录仪里存着机甲所有的运行数据，包括每一次启动，每一次加速，每一次损伤报警，以及座舱里的通话录音。它是机甲的记忆，也是机主的一部分隐私，但银翼的机主不会来授权了。陈旭拿着记录仪回到工作台前，坐下，转了转脖子。维修棚外面天已经黑了，雨又下起来，打在铁皮屋顶上，声音密集而规律。他把记录仪接上读取器，屏幕亮起来，
数据列表开始加载，文件很多，按时间排序。最早的一条标记着15年前的日期，程序的鼠标在上面旋了一会儿，然后点开了第一个文件。不是运行数据，是一段音频。短暂的杂音过后，一个年轻男人的声音响起来，语气随意，像是在对着什么人说话，又像是在自言自语。第一天起飞顺利，航线正常。研毅比我预想的晚，老周没骗我，停顿就是座舱有点挤，我膝盖硌得慌，回头得加快垫子，又停顿。外面什么都看不见，全是云。录音到这里结束，时长1分多钟。陈旭听完，靠在椅背上，盯着屏幕上密密麻麻的文件列表。15年前的音频，那时候你也还是崭新的，刚从生产线上下来不久。那个声音年轻松弛，带着一点第一次驾驶新机甲的雀跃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点开了第二个文件。第7天还是圆。我开始怀疑这片云区到底有多大了，语气还是随意的，但语速比上一次慢了些。今天试着往下降了一点，能见度没有变化，仪器显示高度是2300，气压正常，温度正常，什么都正常，就是看不见东西，有点无聊。银毅倒是很乖，没有任何异常。我给他放了一首歌，老歌，不知道他听不听得见，背景里隐约有音乐声，太轻了，听不清旋律。程序点开第3个，第12天。我确定这片源不对劲，声音变得低沉了一些，不是恐惧，更像是困惑。上升、下降、平移，不管我哪个方向走，都在原理。仪器说我在移动，但目视没有区别。演绎的导航系统一切正常，他觉得自己在走直线，沉默了很久，久到程序以为录音结束了，然后那个声音又响起来，很轻。我开始想家了。录音断了，程序把耳机摘下来，揉了揉眉心。窗外的雨声更大了一些，铁皮屋顶被敲得噼啪响。他看了眼时间，晚上11点多。他站起来活动了一下肩膀，去倒了杯水，回来坐下，又把耳机戴上了。第4个文件的时间是第20天。研毅的记录仪被我翻来覆去看了好多遍，它的运行状态完美，每一组数据都漂亮得可以写进教材。但我觉得他在说谎，不是故障的那种说谎，是他也不知道自己在哪。我给老周发了信号，单向的，不知道他收不收得到。我跟他说一切平安，银毅很好，我正在按计划返航。我没跟他说圆的事。录音里传来一声很轻的笑，怕他担心，也怕他笑话我。堂堂银翼的是飞员被一片云困住了。程序的手指停在鼠标上，没有继续往下点。他起身走到窗边，推开一条缝，雨丝斜着飘进来，带着夜晚的凉意。维修棚外面是第7区的边缘地带，往远处看能看见几栋低矮的建筑和一条废弃的运输轨道，轨道尽头是荒草地，再往外就是防护林。他想起了林叔白天问的那句话，修好打算怎么着？他不知道严毅是3个月前被拖回来的。拖车司机说是在西边的荒地里发现的，半埋在土里，不知道在那里停了多久。外壳上全是风化的痕迹，但整体结构没散，这在报废机甲里很少见，大部分被遗弃的机甲会被拆走值钱的部件，剩下一个空壳慢慢锈蚀。银翼不一样，它像是一直没人碰过，就那么安安静静的待在土里，等着被挖出来。程序看到它的第一眼就决定要修，不是因为银翼有多珍贵，这个型号早就过时了，零件难找，修好了也卖不了多少钱。他只是觉得一台飞了那么远的机甲不应该被埋在地里。他回到工作台前，重新坐下，点开了第5个文件，声音变了一些，更慢了，每个字之间都隔着一小段沉默。今天试着关闭了导航系统，重靠目视飞行，飞了大概2个小时，周围的云没有任何变化。银翼很配合，没有报警，没有干预，他让我自己飞。然后我发现一件事，不管我往哪飞，重力感应器的读数都不变，高度不变，倾斜度不变，加速度不变，就好像银翼在原地悬停，
但我明明在往前飞，我感觉得到推力，录音里出现了一段很长的空白，大概有将近1分钟。陈旭以为零件损坏了，正要检查，声音又出现了，这次轻的几乎听不清。严毅，你是不是在保护我？陈旭关掉了播放器，摘下耳机，棚顶的灯闪了一下，然后彻底灭了。他抬头看了一眼，是那盏坏了的灯连累了整条线路。他摸黑找到配电箱，把闸推上去，灯重新亮起来，发出轻微的电流声。他没再继续听录音，关了电脑，收拾了工作台，把保温袋放进水池里泡着，雨还在下，打在屋顶上，声音已经变成了一种均匀的白噪音。他在维修棚里有一张小床，平时干活晚了就睡在这里，今天他没打算回去。躺下来的时候，他想起录音里那句话，严毅，你是不是在保护我？一台机甲不会保护人，它只会执行指令，计算路线，调节推力，监测数据，保护是人的事。但那句话让他想起另一件事，他修过很多机甲，见过很多记录仪，大部分记录仪里的内容都很枯燥，启动、运行、报警、关机，循环往复，偶尔会有一些通话录音，机主和地面的沟通，简短专业，不带情绪。严毅的记录不一样，他的机主在对着他说话，不是汇报，不是说给别人听，就是说给他听。陈旭翻了个身，把被子拉到下巴，雨声从屋顶传下来，像一种持续的低语。他闭上眼睛，脑子里还转着那些录音里的停顿和沉默。明天小夏会来，带一批新零件。严毅的左臂关节有一个飞镖键，他托小夏找了很久，不知道这次能不能找到。如果能找到，左臂就可以重新装上去，然后只剩下右腿的线缆和一些零散的外部传感器。严毅会重新站起来的。修好之后，他要去那个坐标。他在第40天的日志里听到了那个坐标，一串数字和字母，念得很快，像是机主犹豫了很久才决定说出来。那里有什么？他不知道，但严毅知道。窗外的雨渐渐小了，维修棚里的灯还亮着，照在银翼斑驳的外壳上，那些氧化的痕迹在灯光下变成了深浅不一的颜色，像一张地图，画着他独自飞过的所有路程。陈旭睡着了。第二天上午，小夏到的时候，他正在拆银翼的左肩关节。小夏推门进来，手里拎着2个大袋子，一个装着零件，一个装着早餐。他把早餐往桌上一放，零件袋子搁在地上，发出金属碰撞的声响。豆浆和包子。他说着自己拖了把椅子坐下。林叔说你昨晚又睡这儿了。陈旭从机架上跳下来，洗了手，拿起包子咬了一口，是豆沙馅的。零件呢？急什么？小夏把地上的袋子拎起来放到桌上，解开扎口，里面是大小不一的金属件，都用油纸包着。银翼左臂关节的飞镖件，我找了大半个区，最后在3号仓库的角落里翻出来的，就一个，你省着点用。陈旭接过来，拆开油纸，那个关节件比他预想的要好，几乎没有磨损，表面只有一层薄薄的氧化膜，抛光一下就能用。谢谢。别谢，记账上的。小夏瞥了一眼机架上的银翼，快装完了吧？快了。装完以后呢？又是这个问题。陈旭没回答，把关节件放在工作台上，继续吃包子。小夏也不追问，自己倒了杯水，环顾四周。他来过这里很多次，但每次来都会发现一些变化。今天这里多了一排工具架，明天那里多了一箱零件。维修棚是活的，像它的主人一样，不声不响地生长着。你那个记录仪。小夏忽然开口，看到哪儿了？陈旭咬包子的动作顿了一下。林叔跟你说的。哇，他说你昨晚在听。陈旭沉默了几秒，然后说第5天到第30天。说什么了？说云严毅被困在一片云里，出不去。小夏没有追问细节，他拿起桌上一个没拆封的轴承，在手里转着玩。过了一会儿才说，我以前听说过一件事，银翼系列的试飞员最后一个任务就是飞进那片云区，当时一共去了3架，只有2架回来，
回来的机主说，失踪的那架在云里走丢了，怎么都找不到。为什么找不到？不知道。那片园区到现在还在，所有的航线都绕着它走。陈旭把最后一口包子咽下去，喝了一口豆浆，豆浆放了很多糖，甜得发腻。小夏每次买豆浆都有叮嘱多放糖，他说第7区的早餐铺子豆浆寡淡，不多放糖就没味道。他拿起那个关节键，走到抛光机前，开始打磨表面的氧化槽，机器发出均匀的嗡鸣声，金属粉末落下来，露出下面干净的合金表面。那架失踪的银翼，他在嗡鸣声中说，就是这台吧。小夏没有回答，但沉默本身就是回答。抛光机停下来的时候，关节键已经恢复了它本来的颜色，一种温润的银白，和银翼外壳上残存的涂装一模一样。陈旭把它举到灯下看了看，然后爬上机架，对准左键的机口推了进去，啪嗒一声，严丝合缝，左臂可以装上了。小夏带了1上午，帮他一起把左臂的传导线缆接好。中午的时候，银叔也来了，带了3份盒饭，3个人坐在工作台旁边，把零件推到一边，腾出地方吃饭。银叔吃了几口，忽然说，我今天去调度站碰到一个人。陈旭抬头看他，他说他以前见过银翼。银叔夹了一块肉，嚼了2下，好多年前了。他说那时候银翼还飞着，在第7区北边的空域出现过几次，低空飞行，速度很慢，像是在找什么东西。找什么？他没说，就说银翼飞得很低，低到能看见座舱里的机主一个人，戴着头盔，看不清脸。小夏放下筷子，然后呢？然后就没有了。后来银翼就不见了。陈旭没说话，把盒饭里的青菜拨到一边，只吃米饭。他想起昨晚听到的录音，那些漫长的沉默和偶尔响起的自言自语。银翼的机主在云里困了那么久，最后是怎么出来的？还是说他根本没有出来？银翼是自己飞回来的，一台机甲不会自己飞回来，但他修的机甲越多，就越觉得这个想法不一定是错的。下午林叔先走了，小夏带到傍晚也走了，维修棚里又只剩下陈旭一个人。他把左臂装完了，银翼现在有2条完整的手臂了，虽然右腿的线缆还垂在外面，但整体已经越来越接近它本来的样子。银白色的外壳在灯光下泛着柔和的光，那些斑驳的痕迹还在，但不再显得破旧，更像是某种记号。陈旭洗了手，坐回工作台前，屏幕还亮着，文件列表停在他昨晚关掉的地方。第30天的音频后面还有一长串文件，按时间排列，一直延伸到13年后的某一天。他点开了第40天的文件，声音变得更慢了，每个字都像是斟酌过才说出来。坐标我记下来了，银翼的记录仪里一个坐标，不是导航系统生成的，是他自己算出来的。我不知道他怎么算的，他没有权限访问那个级别的定位数据，很远，我不知道那里有什么。银翼想让我去，陈旭的手指在桌面上轻轻敲了2下，然后点开下一个。第60天，我决定去，不是因为银翼想让我去，是因为我也想。我想知道那片园的边界在哪里，想知道为什么所有的仪器都说我们在动，而我们其实没有动。想知道银翼是怎么知道那个坐标的，也想回家。声音在这里停了一下，然后响起一声很轻的笑，说出来有点丢人，飞了那么多年，第一次这么想回家。录音结束，陈旭往后靠，椅背发出轻微的吱呀声。维修棚外面天已经黑了，今天的天气比昨天好，能透过窗户看见几颗星星。他又点开了一个文件，第100天，今天看到星星了，圆裂开了一条缝，大概几秒钟，然后就合上了。但我看到了是星星，很多星星，和航线图上的位置一模一样。银翼是对的，我们确实在动，云在跟着我们动，这不是困住，这是护送。声音变得很轻，像是在确认什么。银翼在送我回家。陈旭的手指悬在鼠标上，没有继续往下点。他看着屏幕上那些密密麻麻的文件，忽然意识到一件事，
录音的数量比正常记录仪又多得多。普通的记录仪只在启动、运行状态变化、报警和关机时自动录音，但严毅的记录几乎每天都有，有些甚至一天好几条。他的机主一直在对着他说话，或者说